你在网络搜过关键词 luo 女，第一个弹出来的不是猎奇内容，而是一支极具态度的反男权 MV。这不是电脑病毒，是全世界所有懦夫的噩梦。如果贞操是女人的命，那夺走她的人就该拿命来还。当我再听 NXDE， 才终于明白这句话的含义，就像是娃歌词中说到的那样。整支的 MV 每一帧画面都是在控诉世俗带来的偏见。田小娟身处透明罩内，周遭人群挥舞钞票竞价的这一幕，就是在赤裸裸讽刺社会将女性物化，当作商品交易的丑陋现象。当年觉得很恶心的大胆镜头，其实就是一个直播镜头，是在映射曾经那个享誉世界的巨大丑闻。MV 结尾击碎涂鸦的镜头更是意蕴深远，灵感源自艺术家班克斯的经典作品 Girl with Fallen， 落锤成胶瞬间化作自动粉碎，为的就是嘲讽艺术圈的功利虚伪。而 Guido 复刻这一画面，借艺术表达宣泄不满，狠狠驳斥肆意评判，消耗女性的病态心态。NXD 本身的含义是赤裸，赤裸本是纯粹的意思，却被世俗蒙上暧昧滤镜。田小娟赋予这个词语全新内涵，证明偏见从来源于旁人的眼光，而非女性本身。污名可以被别人强加，但女性也可以亲手将它净化。这份女性觉醒的力量，无论何时都永远不会褪色。而 NXDE 并不是娃第一次用音乐传递女性观点，他们的一系列作品层层递进，勾勒出女性挣脱束缚的成长轨迹。Tomboy 打破固有性别枷锁，直面大众对女性长发、温婉、白幼瘦的刻板要求，树立摇滚曲风搭配果敢歌词，绝不被世俗标签绑架，宣告女性不必活在既定框架里，肆意做自己才是本色模样。接续而来的 Queen Card 则是完成了内心蜕变，告诉每个女孩生来自带光芒，不必迎合大众审美，容貌打扮只为取悦自身，不必在他人目光里自我内耗。如果说前两首歌是向外抗争偏见，打破桎梏，这首作品则实现自我和解，学会接纳独一无二的自己。Allergy 以细腻视角戳中当代女性痛点，用自我调侃的曲风揭开容貌焦虑笼罩下的精神内耗。真正有问题的从来都是制造焦虑的畸形审美，而非追求自我的女性。温柔笔触之下藏着一针见血的清醒批判。Super Lady 彻底彰显女性锋芒，彻底推翻女性柔弱无能的陈旧认知。激昂旋律搭配坚定歌词，塑造出独立自强的当代女性形象。这里的 Super Lady 不是完美无缺的超人，而是指每一个挣脱束缚、奋力生活的普通女孩，性别从不能界定能力高低。Wife 跳出固有家庭主妇印象，打破女性被困家庭的固有偏见，多角度诠释女性多元身份。有人说娃本来就是女团，根本没有资格为女性发声，但我想说，当他们拿起话筒的那一刻，就已经拥有了为同胞发声的话语权。而不只是娃，万妮达他们也曾拿起自己的麦克风为女性发声。他与 VAVA 爱热合作的镜中人，用 Girls Help Girls 的核心利益，直面校园选妃、网络暴力等现实问题，鼓励女性互助对抗强权。他跳出情爱桎梏，聚焦女性自我价值、世俗压力与自我救赎，用本土歌声诉说东方女性心声，和娃跨越地域呼应，以音乐为载体唤醒女性自我意识。NXDE 上线24小时播放量突破2400万，斩获11个音乐榜单1位，亮眼成绩印证大众对这类作品的认可。如果不是后来突然停止打歌，他的成就显然还能更高。不少人质疑娃女性主义只是空洞口号，认为他们行业属性与创作理念相互矛盾，可呐喊本身就拥有意义，每一次发声都能凝聚共鸣，潜移默化扭转大众认知。就像大众对大龄女性的认知逐步改观，不再被年龄标签束缚，女性形象挣脱物化枷锁，迎来观念层面的巨大进步。就像网友说的那样，如果不先喊出来，又何谈改变呢？总有一天，女团也会跳出女性商品的框架，女团的标准也是可以改变的。